一辆银灰色轿车慢慢从停车格开出来，原本应该继续直行前进，没想到却越来越偏离车道，直接撞上停在路边的机车。机车就像骨胎般接连倒下，撞上后驾驶调整好角度往前开，却又再度偏离，又有一台机车被撞倒。这里帮我看一下好吗？来，停车电话给我一下哦。机车被撞倒的民众连忙发动机车检查有没有受损，还有的人这里看看那里看看，翻开车厢仔细查看，就怕爱车出现刮痕。五号下午5点多，肇事汽车驾驶疑似身体不适失去控制，沿着桃园县辅路擦撞，一辆汽车及26辆机车一路行驶了大约200到300公尺，在停车场入口撞到梁柱停了下来。原警据报立即赶往现场，将驾驶送医，并通知相关登录车主资料。相关肇事原因由警方厘清中。14岁张姓驾驶被紧急送往医院，昏迷指数3，还没有脱离险境。据了解，张男疑似中风，开车途中意识不清，冲撞多辆汽机车后陷入昏迷。详细原因以及背景还有待进一步调查厘清。TVBS 新闻廖宗庆、何可言桃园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